嗨，希瑞，听首新歌。平井大五月九日发布了今年的第三首歌 Hero。その一つの想いが世界を変える誰かが笑ったね無理だと言い放ったねその夢物語がね平井大今年已经连续发行了三首新歌了，每首歌都选在了周末公开啊，而且是每三周一次的速度连续更新。这次的专辑封面也很有意思，用的是平井大小时候的照片。今年这三首歌曲的 MV 总体感觉都很相似，轻快的节奏，朗朗上口的歌曲，还有一抹温暖的阳光。这阳光就像是照进我们每个人内心世界的一股暖流，让人感到无比温暖。歌词也相当励志，说道，付出信念才是所有事情的开始，只需要那样一个信念就能改变世界。这样的歌词给生活在当下艰难时期的每个人带来希望和勇气。信念可以改变世界吗？这是自欺欺人。哎，希瑞，你不懂啊，很多时候我们都是靠着自欺欺人才能愉快地活下去。安心してた僕は何者でもなかった何も残ってなかった Never too late 遅すぎるなんてないはずだから I'm not afraid ここから何かを探してみよう Believe my way。 我是苏宝君。我是希瑞。希瑞和我每天都会推荐一首最新的 J-POP。 希瑞，咱们明天继续。好的，拜了拜。拜了拜。